大家午安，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马上为各位介绍今天加入的节目来宾。第一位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退役少将厉正杰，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台大政治系教授左正东，主持人好，大家好。好，我们来看到现在哇，这个川普为了庆祝这个陆军成立了250周年哦，斥资了13.2亿大办这个阅兵典礼哦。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画面上啊，他动员了将近6600名的士兵，还包括了128辆战车、50架战机来参加活动，里面包括了黑鹰直升机啦、阿帕奇直升机啦，还有海马式的多管火箭系统来呈现阅兵的情况哦。那川普呢14号跟他的第一夫人梅兰妮亚呢，一起在华盛顿出席这个阅兵仪式哦，来庆祝陆军成立250周年。另一个部分呢，看到这个华府啊，在国家广场还有烟火秀，这烟火呢奔放了非常缤纷的样子。所以当下大家看起来是一派非常开心的一个情形哦。那再来看到就是说，现在呢，包括川普啊，还有他的第一夫人梅兰妮亚，还有川普的家族呢，都在阅兵台接受军队的致敬啊。这个画面大家看起来，有没有像是美国版的君王阅兵场景？那阅兵当天呢，也正好就是川普的79岁生日哦。他跟他的夫人梅兰妮亚看起来心情都超级好，无惧外界的这些风风雨雨。那现在看起来这个川普他当下在这个阅兵的场合也说了一些重话。他怎么说啊？他说如果威胁美国人，失败跟灭亡将是必然的。好，那甚至呢，这个遭遇到最大阻力的遭警告，川普痴迷阅兵，居然还是出现了这一幕。白宫说呢，不管怎么样，阅兵风雨无阻，美国的陆军呢下雨没关系，坦克又不会融化。那川普呢，8年前首次以总统的身份造访巴黎时呢，返程的途中在空军1号上对他的幕僚赞叹不已。他说他看过法国国宪的阅兵是他人生当中最豪华的场景之一了。所以现在是不是要想办法超越他呢？会不会就是因为之前看过法国的情况，所以像川普也要大搞阅兵？来赢过这个法国的感觉呢？好，那现在呢，川普79岁生日大阅兵了，但是却遭到3重阴影来笼罩。无王日No King 现在示威遍地烧这个川普的阅兵日碰上全美民众的抗议还包括了明尼苏达州的议员遭到枪击，还有中东的伊朗跟以色列的空袭。那现在呢，反川普的示威者挤满了美国各地的街道、公园跟广场，主办单位称现在有数百万人参加了。好，那这边大批的这些示威者呢，涌上了美国的街头来抗议川普。他们穿过了市中心跟小城镇，高喊反独裁口号，同时呢，也支持保护民主和移民的权利。那现在的西雅图也超过了7万人大规模举行的反对国王的集会来谴责川普。那西雅图的最大的集会上呢，已经超过7万人肩并着肩涌上街头，从国会山庄呢集体游行到西雅图中心，成为历史上最大的抗议活动之一。另外再看到这个是犹他州的盐湖城这个美国的无王日，讽刺川普想要当国王，现场惊爆枪响甚至呢这个逃命画面，大家可以看画面非常惊慌失措的样子逃命画面现在也曝光出来了，所以看出来现场情况是非常危急的。那当时呢至少还传出了3声的枪响，众人在做逃窜。那另一个部分来看到这个川普生日华盛顿阅兵全国2000场不要国王的这个示威，亚特兰大发射催泪弹这个也是非常恐怖有超过2万人参与部分的人呢在国防跟警卫的建筑物外面抗议，那有人是投掷石块跟烟火的物品警方呢向示威者发出了驱散令，出动了警察驱散，并且发射了催泪弹。所以看出来美国现在各地烽火连天，那川普呢还在大搞阅兵。好，另一个部分呢，这个枪击案呢，现在是蒙上了一些阴影因为暗杀美国众议员的这个枪手身份曝光，他的车上有反川普活动的宣传标语。明尼苏达州呢，针对民主党的前议员呢，还有她丈夫呢，遭到连环枪杀，造成2死2伤。那警方呢，在他的车中，在这个枪手的这个车辆当中呢，发现了无王日反川普活动的相关的宣传单。那警方呢，不断的搜出说，这个枪手70人主杀名单有一个共通点，美国议员呢遭到2死2重伤有个共通点，有什么共同点呢？就是名单上的人物多是支持堕胎权或是堕胎的提供者，所以这会不会变成一个杀机一个情况呢？那现在变成是美国的明尼苏达州呢，现在遭到讲警察2死2伤，川普现在发文说重话，他说
哎呀，已经接到有关害人的这个枪击事件的简报，那将针对该州的议员暴力事件，可能是有预谋袭击的。好，那现在再看到另外一部分是不是让步了？川普啊暂停 ICE 在农场、餐厅工作内的执法，那现在就有社区代表指出工人的缺勤率至少40%。那面对社区压力啊，川普14号称，在农场啊、餐厅啊，或是酒店的这些移民执法的行动将要暂停。好，我们先请教彬哥，彬哥怎么看这个？哇，美国现在遍地烽火啊，川普还在大搞阅兵啊。我真的觉得川普是非常不智的，因为你再怎么样，虽然表面上的理由是所谓的陆军建军250年，对，250周年，可是你选在自己的生日去阅兵，这实在是太夸张了。帮他庆祝嘛？还是？所以我真的觉得这非常糟糕。你要让人家怎么不联想到，你这根本就是想要当美国皇帝，就是这种想法，想要登基了哈。所以难怪有这么多人想要反对你啊，因为老实说。你说民主不可能会变成专制独裁吗？在全世界各地都发生过这样的事情。是，那你川普选在自己的生日这一天，为了满足你个人的那个希望，然后去搞这种阅兵活动，放烟火，这个很明显就在造神。你花钱是一回事，光搞这个活动花了10几亿台币。是，那问题是你这种对个人造神的这种动作，这个是完全违背美国的立国精神的。所以我觉得美国看不下去的人一定是大有人在，所以难怪会在遍地烽火，到处都是示威抗议的这样的行动。那川普还一副很自傲的样子，觉得他就是要这样做，没什么大不了的，而且风雨无阻，我就是要硬干。所以他这种狂妄的作为，我觉得一定会遭到反扑的。那现在川普不只是在国内点火，他对全世界各地也都在点火，用关税战，然后呢又纵容以色列去攻击伊朗。然后又提供情报给这个泽伦斯基，让他去打俄罗斯，他等于是在全世界各地点火。讲实在话，本来他当初这个宣誓的是要给世界带来和平，说马上就能够弭平战争，结果不是，他现在根本是反其道而行，到处在全世界各地不断的煽动烽火。那请问一下，这样子对美国的地位不会有影响吗？美国不会因为这样子导致他的霸权开始堕落吗？所以我真的觉得。川普的做法其实是在害美国，而不是在帮美国。那我不知道有多少美国人看出这一点。那当然，现在又扯出来这一个所谓的他们的这个议员遭受到狙杀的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其实虽然现在有所谓的70人名单曝光，那里头也找到一些宣传的文件，可是这一个杀手的动机到底是什么，目前不知道，因为只是找到他的车上有这些东西。那看这些东西到底目的是什么？那这个人本身的想法是什么？目前都不晓得。那只能够等到这个凶手被逮捕之后才会知道。可是我觉得这个活动不会因为这一天就停下来。是，美国本来就因为川普的种种举措，在全美国各地都已经有反对他的这些示威抗议的活动。那你在你自己生日这一天搞这个东西，那只是让大家对你的反感更深。我觉得这个心结已经种下来，未来恐怕就是反对川普的活动会风起云涌。不是今天就会结束，而是一而再再而三的不断的上演。那川普要怎么样去面临这样的一个局面？然后他在执行他的政策的时候，他完全没有任何配套措施。一开始要求 ICE 就去强干，对，然后强干了之后，导致都差点要演变成内战的状况之后，他现在又停下来。可是他的停下来是永久停止吗？也不是，只是暂时停下来而已。那暂时停下来，他哪一天神经抽到，会不会又要继续要进行这样的活动？很难讲，他可能又会做。那问题，你的替代的方案是什么？比如说，你把这些非法移民赶走了，美国欠缺的劳动力由谁来补偿？由谁来补贴？他完全没想这件事，也没去做一些相关的配套办法。所以我觉得川普这样蛮干，到最后的结果就是让美国内部的混乱越来越严重。那美国内部混乱如此严重的情况下，他还真的有余力去对付中国大陆跟俄罗斯吗？他还真的有余力去发动关税战吗？我觉得恐怕6月14号这一天就是美国霸权衰落的开始。是，好，请教厉将军怎么看呢？如果说是不是记者说这是阅兵的话，我以为是一群保全
在晃大街在散步。是。那如果说不是说阅兵了哈，看那个镜头，那个坦克车开过去，我以为是美国的花车在游行，电子花车就对了。因为如果这是阅兵，你军人这车上军人有军人动作，你不觉得他们在四周挥舞，像是美国小姐在花车游行的时候在跟大家打招呼，没有什么军纪的感觉。对。那我特别要讲为什么要阅兵阅兵有它意义在，很多国家都有阅兵包括法国啦，或者是中国大陆，甚至于我们可以说这个俄罗斯前一阵子刚实施阅兵。阅兵我觉得有一个很大，对内来讲的话是激励民心，让老百姓看到我们雄壮威武的军队。那对军队来讲的话是鼓舞士气那我各位可以就以这2个标准来看的话，你各位看一下这个有没有达到激励振奋民心或激励士气的效果。你要知道一场阅兵没有那么容易。这个我们讲解放军可能在9月3号也会有一场阅兵。那天我看他们预演的动作，你知道阅兵为什么说是展现他精良的训练了吗？这个内行要看门道你知道他一个方阵是多少人吗？多少人？502人。502，他正面是25个人，大概25个班，也就是一个正面25乘以20等于500个人，500个人再加前面2个指挥官，总共502人。那如果说10个正面就5000多人5000多人，你看看他所有的动作都要训练到所有肌肉记忆力都要一模一样，那你看看那有多难？每个动作不管男生女生高矮。所以说我们拿这个来做比较来讲，我觉得这个我们台湾我们自己这个陆军官校前一阵子也有老兵出来阅兵，我觉得我们那些老兵这个好像正步踢起来都比美国这个好看，但是我不认为说是他们这阅。那第3个就是讲他们的武器展示，阅兵还很重要是展示你新式的武器。当然这是我们不管是看到 M1 战车或者是步兵战斗车或者直升机其实在美国来讲都是属于老装备了，它没有什么新鲜武器可以展示。其实我们可以期待包括到我们讲北韩好了，北韩阅兵有时候他最后会压轴出来的是他新式武器，他向全世界展示说我有这种新的装备、新的这种武器导弹或什么之类，然后产生威慑的效果。像俄罗斯前一阵展示出来的他的亚尔萨斯导弹展示出来，就是核威慑的力量展示出来。但是我们这次看到美国阅兵，你说这个步兵方队吧，感觉上面像是这个保全在晃大街，战车开出来那种感觉好像是把战车当花车在开。然后另外来讲，后面也没看到什么这个让人家振奋的武器或者是装备，你就是大概几只的机器狗而已，我们看到了，或者是那个小型的无人机那你美国我觉得反而凸显出来，你这几年我们期待看到你 F-47怎么没有出来呢？对不对？按理说你应该有6代战机展示一下，然后我们有没有看到这种新的武器、新的这个陆军装备来讲最多就是看到一个机器狗。我反而觉得这次的阅兵如果说是就这个内行国家来看的话，会笑掉大牙。不要说我看得当笑话，我跟你讲，印度3哥看到都会笑掉大牙，连印度可能都嘴角失手了。好，请教左教授怎么看呢？好，其实我特别关心就这一次的这个暴力攻击事件。因为美国的这个暴力攻击对于政治人物的暴力攻击是越来的越严重。是，那之前有人就是闯进了那个裴洛西家里嘛，然后他们家人还受伤了嘛。那一次其实已经让人很震惊了。但结果这一次事件是2位这个国会议员2位州议员啦，一个是州的众议院的议长，一个是州参议院的议员，然后这2位跟他们的配偶都被枪杀。那这个事情其实反映的是美国社会普遍就是越来越严重的这种对于政治人物的暴力攻击。那他们当然这次事件之后，大家就发现到说，很多政治人物都曾经面临到这样子的攻击事件。那当然，虽然你说现在看到说，那个就是所谓70人名单，然后有跟所谓支持堕胎的啦，或者说是反川普的游行，可是这次被杀的全部都是民主党籍的。这2位都是民主党籍，还有一些陆续传出来被攻击的，就是被威胁要被攻击的这些人，包括密西根州的州务卿，他们也都是民主党籍的。是，那所以其实当然这是一个已经越来越严重的现象。那有人就认为说，第一个，现在美国社会越来越对立，所以使得政治暴力就越来越泛滥。第二个，还有一个什么事情呢？就是前不久才发生的一件事情，因为在2020年。的时候，曾经有人要去绑架密西根州的州长，惠特梅尔，就是怀特梅尔。那他当时呢，最后这个绑架案呢，就是说，因为要通过绑架案
通过绑架他来推翻这个密西根州政府。结果后来呢，在他们行动之前被逮捕了，当时逮捕了14个人，最后起诉了9个人。结果川普在今年5月的时候说，他考虑要去赦免赦免其中的一位。那这个当然就引起大家的恐慌啊。后来密西根州长就出来说，他跟川普提过了，川普说他不会，到底会不会我们不知道。可是这件事情其实引起了一个涟漪效应是什么？就是说这样子的行动居然被有些人会看作是一种英雄式的行动，居然总统还会要考虑去赦免他。这当然就是我们就看到就是说，这整个这个政治暴力事件它的一个近因跟远因。它的原因固然就是说整个社会越来越极化，这种仇恨言论越来越泛滥，但是近因却是有一些政治人物去炒作、去鼓励，甚至去默许这样子的行动。所以这里头大家就回到大家看到现在这个问题了。在美国这几波的这个所谓政治暴力里头，最危险的一群是所谓州的这个政务官。为什么？因为州的政务官他们本身的保安的这个措施比较有限，特别是州议员，是因为他们其实有一些是兼职的，然后他们也没有那么周全的这个保全措施。然后当然到联邦层级就相对安全很多，但是联邦层级的像裴洛西也碰到这种事情，所以第一个就是哪一层级的人最容易受到攻击？现在发现是州议员这个层级的。第二个是什么呢？就是说有一些政治人物他去点燃这种仇恨言论，或者像 MAGA 派，他们经常是所谓的阴谋论。那这种阴谋论、仇恨言论，如果是来自政治人物的加持、政治人物的这种催化，那是更加的可怕。是，所以我认为这里头其实看到，就是说，第一个近因当然是政治人物应该去避免这样子的事情。当然更深刻的是说，不同的群体要去能够对话，要去倾听。你最起码不能够理解之前，你要先能够倾听。那政治人物就扮演了那个催化跟鼓励、倾听的角色，而不是不断的去鼓励仇恨。其实我们现在回头从美国的这种情况，我们现在看到台湾，我们很庆幸在台湾这样的事件其实还没有发生，或者还没有成为我们看到这种无所不在，然后造成大家的这种恐惧。但是我觉得另外一方面，我们也要去避免这样的事情未来会发生。所谓星星之火可以燎原，我觉得看到大罢免其实就是这样子的一种行为模式。就到处去呛声，到处去骂人，然后到处去说，这个人有什么问题，这个人有什么丑陋之处，不断的把那个丑陋面、仇恨面把它放大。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危险的事情。我觉得我们对这样子的政治人物的行动应该要有所警觉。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再看到以色列哇，跟伊朗现在呢是呈现一个非常紧张的一个局势因为为了取得伊朗首都的控制权以色列放话说我们要火烧德黑兰哇，甚至呢直接轰炸飞弹的这个储存库那以军呢持续向这个伊朗攻击包括了空袭伊朗南部的这个天然气田，以及伊朗西部的导弹储藏库，那现在变成火烧德黑兰的情况那这个是冲突呢持续在升高当中那以军轰炸这个伊朗的天然气威胁打击所有目标包括了天然气田，引发了这个巨大的这个爆炸，以及这是以色列对伊朗的油田产业发动攻击大家可以看到烟雾直接冲上了天。那甚至呢，以色列它也轰伊朗的住宅大楼，造成了60死，死者呢包括了20个孩童，那最小才6个月而已。这让人家听起来格外的心疼。这个以色列攻击伊朗的德黑兰一栋这个住宅大楼，导致60人死亡，其中了20名的死者是孩童，6个月大的大婴儿。而在瓦砾堆下看不到的地方呢，还有10具的遗体。那现在呢，以色列的这个摩萨德部署了数个月在伊朗境内这个建炸药无人机基地。那数个月前呢，以色列的情报这个机构摩萨德呢，早就已经渗透伊朗，提早建立这个炸药无人机基地。那探员们呢，还设法将精确的武器秘密突击运输到伊朗的腹地，这些都奠定了大规模的攻击的基础。那甚至呢，现在这个影片也大家看起来非常紧张把伊朗当作游乐园在搞这个摩萨德罕见发布影片，
那这个干员呢渗透的画面现在也曝光了。发布的画面之后呢，大家看到这个摩萨德公布了干员在这个伊朗境内部署武器，而且准备对伊朗的防空系统发动攻击的影片哦。那另外一部分来看到，早就料到以色列会动手吗？伊朗高层重大误判，现在官员开骂的简讯曝光了。他说，以色列怎么可以随心所欲的攻击杀掉我们的高阶官员，而且我们却无力阻止呢？因为这些高阶官员都没有前往安全的避难屋避难了，反而是待在自己的家中啊。那革命卫队的空军司令无视禁止聚集的指令，在德黑兰空军基地召开了紧急作战会议，结果呢，所有的高阶将领全数身亡。那两个人失和是不是用演的？川普跟纳坦雅胡骗过了媒体啊。那伊朗的误判是奇袭时间，这个川普跟纳坦雅胡疑似失和，而且不支持以色列对伊朗采取军事行动。那以国媒体称呢，这个川纳两人在此事上是在愚弄媒体啊，目的是要让伊朗失去戒备，误以为攻击还不会发生。好，那现在伊朗现在也不忍，他们要主动他们现在也要反击了。现在伊朗的飞弹攻击了以军总部的所在地，现在震撼的画面也曝光了。就是各位观众，你现在看到的画面在夜空当中飞弹直接划破了这个黑空啊。那现在呢，以国的这个防卫军总部现在的基地遭到突袭。那甚至呢，我们再看一个这个情况，这个是在以国的大气层外拦截到伊朗导弹的画面也曝光了。剑山有效迎击伊朗5轮猛攻，以民30、80伤。这个画面就是在以色列在大气层外拦截到了伊朗的导弹。好，那伊朗的伊斯兰革命卫队呢，将持续袭击以国的这个能源设施。好，那伊朗呢也向这个封锁和莫兹海峡，全球的能源会不会受到危及呢？大家也抓了一弹。那自由时报报道，此一这个关键的水域掌握全球1/5的石油海运量，所以如果这样的地方受到影响的话，可能全球的1/5的这些运量都会受到影响。再来呢，现在也要点名包括美国、英国、法国别帮以色列，伊朗威胁攻击中东的基地还有船只。现在伊朗已经对美国、英国、法国3国发出警告，如果你们出手协助阻止伊朗攻击以色列的话，该区的基地跟船只都会成为攻击的目标。那现在呢，美国赶快增兵到中东去美国的海军已经指示了飞弹驱逐舰哈德纳号从地中海西部开向了这个地中海的东部，并且指示第2艘驱逐舰呢开始前进，随时待命。那现在中东难题谁能够解决呢？会不会中国能够解决呢？现在王毅他跟伊朗外长也通电话，他也谴责以色列侵犯伊朗主权。王毅怎么讲？他说中方明确谴责以色列侵犯伊朗的主权、安全跟领土完整，坚决反对针对伊朗官员造成的平民伤亡还有粗暴的攻击。那现在上合组织也谴责以色列军事打击伊朗行为不可以被接受。以色列的此举在伤害伊朗主权，对全球的和平稳定带来严重的影响。那现在包括了美国的明尼苏达州的州长，他也讲重话了，我们听听看他怎么说。Now, who is the voice in the world that can negotiate some type of agreement in this? Who holds the moral authority? Who holds the ability to do that? Because we are not seen as a neutral act. Now I ask who that is. And I mean, consistently over and over again, we're going to have to face the reality. It might be the Chinese. 他直接讲了，只有中国可以调解这个局势好，我们先请教一下彬哥，彬哥你怎么看现在以色列跟伊朗的情况？老实讲，伊朗自己是应该要好好检讨了，怎么会如此掉以轻心人家都进入你境内潜伏了这么久，你一无所知，是，然后完全不知道这个战云密布，已经可能要遭受攻击了。大家都包括高阶将领都忽视这样禁令，大家自己聚会，然后被人家一锅端，这当然是非常严重的失误。所以我觉得很奇怪，他们之前就已经让哈马斯的领袖在伊朗被人家攻击之后，他们都没有警觉到自己早就被以色列渗透了吗？是，然后他们的情资早就被人家掌握住了，然后到现在都还没有改革，然后就这次出现这样的状况，我觉得这是非常严重的失误，伊朗自己要去好好检讨。那现在以军显然并没有善罢甘休，他还是不断的在攻击伊朗。那伊朗老实说啦，他的防空系统也被以军毁得差不多了，是。然后他能够对以色列进行的打击虽然有，但是老实讲，要造成有效打击并不容易，你要构成实质的威胁也蛮困难的。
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伊朗大概就只有用呛虾的方式，比如说我要封锁荷姆兹海峡，用这种方式看是不是能够起到一些作用。但是我必须讲，在现阶段，以美国摆明了川普就是站在以色列这边的情况下，那恐怕很难有效的去嚇阻以色列。但是另外一个方面来看，以色列对伊朗的攻击能够持久吗？恐怕也很难。为什么？因为它毕竟不是直接跟伊朗接壤，它也不太可能派陆军去进行，所以它只能够用无人机啊，用空军啊，用这种就隔空越境袭击的方式这样去做。这个大概以色列也很难持续性的做这样的攻击。是，所以我觉得未来这个战火大概会慢慢相对的平息，可是会结束吗？恐怕不会，因为伊朗他们虽然没有办法立刻打击到以色列，但是它可以长久的去跟你进行骚扰性的攻击，也就是透过这些相关的胡塞组织啊，或者其他的，因为中东有好几个这些地下的恐怖组织，其实都跟伊朗有关系。那伊朗大概就可以利用这些组织来不断对以色列进行骚扰性的攻击。那在我看来，这也是纳坦雅胡想要的。为什么？因为纳坦雅胡一直想要维系一个他的暂时内阁的状况。因为如果这个暂时内阁一旦结束，他自己本人可能都要面临到相关的清算，他甚至可能会失势下台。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我觉得纳坦雅胡是借由挑起这个战端，故意维系他的统治，然后持续的在这样进行操作。那川普显然也同意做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这真的是非常糟糕的。那也让美国在中东越来越显得没有任何的威信，因为你摆明就是跟以色列连在一块。是。那在这种状况下，我觉得明尼苏达州的州长也洞见了这个状况，也就是你美国现在已经不被视为是中立的一方了。那未来中东的和平怎么可能会由你来达成呢？你看川普现在一直不断的叫嚣说，叫伊朗你要赶快回来跟我们和平谈判啊，不然可能就来不及了。伊朗会理他吗？当然不会嘛，因为我对你已经完全没有任何信任感了嘛。对，所以未来中东的和平要由谁来达成？中国真的可能是一个选项。为什么？因为它相对的并没有介入中东的这些战局，它没有明显的站在哪一边的立场，所以中国大陆当然有可能是未来缔造中东和平的一个促进者。可是现阶段呢，恐怕很难，因为现阶段大家都在火头上。那所以呢，我觉得中国大陆大概这个时候也不会积极介入，大概还是要让中东这些国家去搞震一阵子之后，才会大概找到一个明显的契机，才会介入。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变成中东这边大概还是一个混乱的局面。那中东混乱就会影响到全世界的经济，那这个对全世界要好事吗？当然不是。而且我实在不太懂，川普在这个时候纵容以色列去干这些事情，他都不知道这个会影响到美国自身的经济跟威信嘛？所以我就觉得川普他到底心里头在打什么算盘？他不会以为这样子反而能够让美国再次伟大。所以我真的觉得他的脑袋到底在装什么，实在是匪夷所思。是，好，请教李将军怎么看呢？我觉得这是可以看出来伊朗在一点自我防卫的那种警觉心跟意志力都没有。是，各位知道，其实这场战以色列发动攻击是礼拜五，我们台湾时间是礼拜五。礼拜四我在有台节目里面我就有曾经讲过，那时候评论我就认为说是这个以色列发动攻击的几率是高达80%，连我在台湾都看出来这个以色列要动手了。对，你伊朗居然看不出来，一点警觉都没有，你这时候应该要进入指挥所啊，或进入这个地下碉堡啊，结果你在那边被打哈。那这次来讲的话，这个不是伊朗，我特别要讲，你不是光升旗子你就可以这个解除这些危机嘛，表达你决心，对不对？上次是升黑旗，这次是升红旗，对，升旗子不能解决问题啊，不能作为国家防卫的力量啊。但是我特别要强调，这次跟上一次这个以阿之间导弹互打、飞弹互相轰是绝对不一样。上次是大家演一场戏哈，我跟你讲我几号要打，我打什么地方哈，让你先在那边设防，让你的拦截飞弹先摆在那边。但是这次是真的打，但是生死的一个格斗哈。那我们看一下伊朗以色列攻击的几个目标，第一个就是所谓斩首作战，打你的所谓军事高层，还有科学的这个核武器的科技指挥这个科学家哈。第二个来讲，他打他的核设施，但是他打了哪些核设施呢？包括他武器发射的基地，好，包括他技术中心，包括到他的重水反应堆。但是很遗憾的，我特别要讲，他的浓缩铀的地方他没有打到。浓缩铀地方，因为他在地底下将近半英里那么深，这是只打到表面，没有打到核心。那因为以色列的飞机它不足以带这么重磅的炸弹，
所以这个等于说你伤到他皮肉，你把他打得鼻青眼肿都没关系。可是最重要核心地方你没有打到。那第三个，我们看到以色列现在这2天在打什么？打它的经济能源，就是它油田设施，要削弱伊朗后续来讲的话，它的民生啊，或者是它经济的动脉。那我们看一下，那以伊朗来讲，我相信昨天这场格斗，我把它比喻成什么？比喻上是非洲草原上面的河马跟狮子之战。河马的优点是什么？它皮粗肉燥，对不对？它不怕你咬个几口，它还可以活下去。那你狮子是很勇猛，没错，可是狮子的持续战斗力，我特别要讲是不够的。大家记不记得？大概在上个礼拜还好，我们节目有提醒大家，我们外交部居然叫我们年轻人到以色列去打工啊！对，那代表什么意义呢？代表以色列它缺乏很多的人力来讲，经济上的能力、人力来讲，它极端的缺乏，所以他希望说是台湾啦，或者美国啦，或这些对他比较友好的国家，他放心的国家，可以有人到他那边去接替他生产力，因为他的后备军人很多都是现职的这个工作人员被拉进去。最后我要讲，大家不要忽略了，在这个伊朗现在放话要打美国，那美国在那边的很多基地是在以伊朗的无人机攻击范围之内。他打不到你以色列，他打到那几个基地，我数给你听哪些巴黎，美国的第5舰队是，第2个是乌代尔空军基地，第3个是阿尔达夫拉，这3个美军的基地都是在这个伊朗的无人机攻击范围之内。那后续我们就等着看这场这个战果，如果说是不是要靠中国出面的话，美国怎么善后？好，请教主教授怎么看呢？其实我觉得美国的反应非常有趣因为第一时间Rubio 出来其实是表示说是保持距离啦，就是说这个美国没有涉入这件事情那但是等到川普再出来的时候，好像就是说，这是一个很可喜的现象啊。这个以色列呢是好像是这个对于伊朗采取了非常坚定的这个措施。那这个第一个我们要看的是说，为什么川普会有这样子一个转向呢？那很简单嘛，就是说。他一开始是，当然，他其实在之前跟这个纳坦雅胡通话，他是不希望以色列发动攻击的，他也劝纳坦雅胡不要发动攻击。可是呢，纳坦雅胡他有他的需要啊，然后他也看准了川普，为什么呢？因为川普不可能愿意去投入资源去阻止纳坦雅胡，所以川普能够做的事情是2个，第一个他袖手旁观，第2个就是他来截取成果。所以我们看到就是他截取成果。当然，你说他这个海军的舰艇啊，什么也开到这个以色列周围来啊，然后也来协助这个拦截飞弹，那是因为他要保护他自己的军事设施，他要保护他自己的部队在这里，因为他在这里头布了很多的部队，还有他的这个军事设施，都是就像刚才将军讲的，都在这个伊朗的攻击范围之内啊，所以他采取的行动是这样子的角度，所以他们后来去检讨，就是去分析川普的这个行动。如果今天以色列打得很惨，被伊朗反过来修理，那川普绝对不会出来去肯定他。那相反的，当以色列看起来是大获全胜的时候，川普就出来收割他，然后就说：“哎呀，你这个伊朗你这个交招接错啊，你没有早点跟我谈判成功啊。”因为事实上，川普一开始跟伊朗说要谈判的时候，伊朗是姿态蛮高的虽然双方在阿曼不断的秘密谈判，但是伊朗始终不愿意让步啊。那所以拖过了。这个川普给他的这个60天的期限，然后这个国际原子能总署又已经确定说，他好像已经迈向了这个发展他的核子武器，拒绝这个国际原子能总署的检查，这就给了以色列一个采取行动的一个空间。所以这个其实当然是伊朗的一个失算了，所以他要不然就是已经发展成功，要不然他就是有他的这种所谓他的这个卫星的这个盟友像什么。不只是哈马斯啦，包括真主党啊这些也门的青年运动组织，这些可以去帮他一起修理以色列。现在这条件都不存在，当然对他来说是失算。但我觉得真正值得我们观察是什么？就是川普的态度。川普不是会全力防卫以色列，是他会有效的去利用以色列。因为在共和党内部，其实还是主流的，就是还是有蛮大的声音是反对美国政府、美国军队投入外国的这个冲突。但如果这个外国的冲突是对美国有利的，而且是美国可以去宣称他是一个胜利者，那何乐而不为啊？他可以最低的代价去收取它，所以这个跟在台湾的情况是大不相同的。是，好，我们就讲广告回来继续讨论。
观众平安，欢迎收看 TBS 新闻大白话，我是王浅秋。首先介绍这一节跟我们去讨论国际、国内最新大白话的来宾。第一位是政大国关中心兼研究员严正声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将军，请就好，大家好。前驻纽西兰大使谢文基大使。请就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为什么我们都要知道川普什么时候生日？全球都要知道川普今天生日。生日这一天怎么样？要搞个大阅兵。中间曾经有一度传出来说，因为有 No Kings 的各种示威，他要结束要取消示威，没有，照样办。哇，我们看到浩浩荡荡。其实我今天也看了好一会儿那个画面，看起来蛮厉害的。79岁的生日愿望就是要阅兵，一家子哇，非常像王室一样的英雄，这样在看待今天的美国的兵力，有展示了150部车，还有50架飞机，那有各种战车、中型的装甲车、史崔克装甲车等等，那黑鹰直升机通通都出来了，有各种表演哦。美军的阅兵来讲，不是只有战车大炮哦，还特别强调哦，还有飞机，还有机械狗、无人机。我说真的，我看起来很眼熟哦，跟先前在大陆所展示来的机器狗真的蛮像的。那现在现场有这么多的展示，是代表美国我们有各种的军力，说是全球的军武最强的国家。那陆军建军250年的阅兵大典，川普家族都出席，所有媒体形容这样的画面都像是王室一般。斥资这次是花了13.2亿耶！我的天哪！上次第一次任期没有办，就是因为据说花费太高哦，被挡下来。这次花13.2不手软办阅兵典礼。那像美国版君王阅兵，川普生日变国庆了吗？美国的陆军250周年呢？雷根机场却瘫痪。一个人的生日呢，其他人遭殃哦。因为要办阅兵，下午6点到晚上10点，飞机的起降全部配合必须取消，暂停起飞，旅客怨声载道，就在附近的雷根机场。那么也不管什么各地有民怨四起，有 No Kings 的无王日的抗争，川普啊大战。今天是美国的大日子啊！我看到一个媒体的标题叫做大喜之日，我的天哪！那何来可喜呢？有这么多的抗争，有这么多的社会冲突，但川普觉得美军已经数次证明，如果美国遭受威胁的话，会坚决抵抗且永不投降。他在很多的地方都打击了魔鬼，让大家都很害怕，美国才是最强的。整个支持内容方向就是这样啊。但我们看看，全美有2000场的示威反川普的画面，到处都有哦。这个是各州各城市都有哦，大概有2000场这么多哦。而且我看了每一场的人都非常的多，举着标语，密密麻麻，在美国的各州都有点点，就代表的是这么多的各种抗议活动。他们认为拒绝强人、政治及腐败。那尤其是在这个纽约、曼哈顿、布鲁克林啊、皇后区、长岛区、纽泽西这里哦，还有20多场自行举办的无王日的示威。警方还封锁了第5大道，洛杉矶这里比较更敏感一些，因为当时的所有的镇压啊，还有要把非法移民哦全部 ICE 抓走，引起冲突的就是在洛杉矶。这次呢，则是有万人声援无王日，反对 ICE 执法过当，认为移民是当地应该要被欢迎的。结果呢，群众聚集的市政府把美国宪法印成了巨大的布幕，告诉大家美国的立宪精神就是如此。那洛杉矶警方则用催泪瓦斯继续驱散反川普的人群。那维吉尼亚州这里 No Kings 抗议中，还有一名男子故意驾车冲撞抗议者，在联邦大楼旁边也有各种的镇压，就在LA， 其实这很难想象，我真的很难想象这是美国的画面。而美国各州的抗议里头，洛杉矶的骚乱是最严重的，示威者甚至站在那边训斥军人，跟他说：“你们是站在历史错误的一边，你不应该帮白宫那位法西斯主义者效命。”但这一天枪声不断，不是那个阅兵的枪声，而是示威抗议的现场。本来是和平抗议，不是吗？哪里来的枪声？原来是美国盐湖城反川普游行突然爆发枪击，有一个男子连开3枪，让人受伤，民众窜逃的画面，当场现场要逮捕到底是谁干的哦？就有趁乱意见不同的民众持枪，就针对着游行民众来开枪。而更可怕的是，相信吗？明尼苏达州就在川普生日这一天，2位议员的夫妇遭枪杀。有这明尼苏达州的民主党的议员，这个领袖霍
霍尔曼哦，是礼拜六凌晨被枪杀的。当时呢，跟她的丈夫也遇害哦，他们是在家里面哦。那有人来按门铃，外面有警车，他自称是警察，就按了门铃进到他的家，到门口之后直接把他们枪杀了。那其中这个参议员霍夫曼的部分是送医之后还情况稳定，重伤。但是呢，其他人没那么幸运，几位美国议员遭2死2伤，这么严重的一个意外的事件。枪手车子里放的是无王日的反川普活动宣传单，甚至还留下了一个70个人的名单。考不好，这是代表着他全部都要杀的人的名单吗？有70多位政治人物，有州长啊、有堕胎机构啊，甚至诊所等等的，显然都是支持堕胎而有选择权的这些机构，也是他的目标吗？那么川普说，他真的太糟糕。看到记者问他说，你对这事有什么看法？他说很糟很糟哦，他要把这个严惩涉案人。他生日，别人被枪击丧命，满街满坑满谷，那么多人在抗议。将军。我认为这个川普他这几个政策都失当。第一个，他是英雄，他搞这个阅兵呢，把他的生日做阅兵，他要脱钩，他刚好要避嫌嘛，瓜田李下。结果这个英雄主义很容易变成自恋主义啊，他很了不起，把他这个生日搞成大阅兵，结果自己的这些家人变成王公贵族了。美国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民主社会，他这样弄的话，弄巧成拙，本来想要变成他的这个好像自己不可一世，这个上帝之子，类似这个状况，结果现在弄成这个样。你看这个遍地开花，就遍地烽火了，大家都在那边抗议嘛，无王日嘛，很清楚嘛。你看到阅兵的情况如何呢？对，你看，我认为阅兵哦，我认为他这个阅兵并没有说非常的那种像那个一般的国家经过训练，他没有。他就是大家走步伐，我看到蛮多身材胖胖的军人在当中，感觉到他们那个素食吃太多了，对，那汉堡吃太多了，就这样。你看他并没有那种军容壮盛，他因为要军容壮盛，他经过排演，因为他这次下令到真正要像这个非常庄严那个阅兵啊，没有3个月，没有半年下不来，所以他是没有经过训练。你看大家招手的、挥手的、打招呼的。还有这个，那不是迪士尼游行的吗？就类似这个状况嘛。你注意看他甚至后面的方阵走路的步伐都没有统一。你注意看走路，大家左脚右脚做没有？他左脚右脚右脚左脚。你注意看，非常凌乱的，有没有感觉到很盛大、很庄严、很隆重？没有，感觉到有点像嘉年华。哦，那就知道了。那这个阅兵的意义就失去，花了13亿多嘛，你就搞成像嘉年华一样嘛，好像这个，但是这个反而负分加得多。负分多，而不是正分多，是负分多。你看他你这个自恋主义，你看到处都有这些抗议活动，那你干嘛要去办这个事嘞？你会让人家做很多事情做文章，应该把这个加州的这个洛杉矶的，还有其他州的这些暴乱应该慢慢平息。所以将军连他军容壮盛这一点都不觉得有吗？没有啊，没有什么军容壮盛啊。你他展示什么？展示你说机器狗那个，还有健身比赛什么？那个大陆就出来那个机器狗了，应该是有一个新的可以先声夺人。我刚好新的装备出来，你这装备人家还是斗狗嘞，拿这个狗去吓那个狗，你看到没有？那个影片那狗还在那边，它这个只是一般的这个机器狗嘛，也没有说非常的壮盛。好，我认为它比较就把 P51还有 B25。轰炸机20大战的把它抬出来，就这个而已，其他没有了。我认为你20大战就是这两种嘛。然后讲那些话都勉励军人的话，但是我认为现在川普犯了一个大忌，他把美国的军人的地位压下来了。第一个，为他生日庆祝的游行而已。对啊，你那派军人到洛杉矶镇压你，什么意思？你派国民兵转了，你为什么派海军陆战队进去？我叫你做什么就做什么啦。但是美国人民会讲军人是对付敌人的。你怎么可以对付老百姓？老百姓是军人的敌人吗？你现在会这么讲吗？你军人是打敌人，你把老百姓当敌人了吗？所以川普最大的失策，派军人去镇压，他跟老百姓站在最对立面。当然你是总统，大家都一定要听你的。川普是统帅嘛，是这样。但是你失策了。第二个，他把军人的地位压低了。你这个是镇压这些社会秩序的骚乱这是州警察的事情。州警察不行，都有联邦警察，非不得已经过州长的同意，可以动用国民兵，就是 National Guard 是这个样啊。他现在把这军人一下拖出来，你看是把军人地位弄低了，老百姓对军人会不会尊敬？都会大打折扣。所以川普他这方面他的想法，可能他下面这些令臣这些弄臣没有帮他想得很清楚，
让他很仓促的下了决定，造成失分的现象。谢大使，您曾经住在过美国，可以想象有一位美国总统生日就要来搞个大阅兵，花13.2亿元，不可思议。而且他不是还要砍预算的情况下，这完全不是美国的政治传统，也不符合美国的政治文化，也跟美国的立国精神都是相背道而驰的哈。照理说啊，你一个国家的领导人过生日，对不对？又是什么陆军建军250周年，这是件喜事啊。对，应该举国腾欢呐，大家都这个好扶老携幼的哈上街去庆祝。结果你看这一天，只有川普一个人带着他一家人很高兴，还有他那一群这个马屁精啊都混在一块儿。然后呢，结果呢，全美国有1200场到1300场的示威抗议，而且呢，这个抗议的主题呢也是很讽刺，叫不要国王，不要国王。美国是一个民主共和国，它一开始建国的时候，当时有人要这个拥立当时美国的建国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国父叫华盛顿，华盛顿拒绝了，他说我革命，我这个搞这个美国独立革命是什么呢？是为了这个美国人民啊，不是我自己要做皇帝啊。结果美国就从此就没有这个国王的传统，而且他们对这种国王是嗤之以鼻的，因为那个是比较违反民主的尝试。不过他因为他也没有政治传统，他就是天生下来突然成立一个国家，他没有那种过去的那种这种纠纠葛葛既得利益，所以他就变成没有国王的一个国家。可是怎么会搞到美国200多年以后，现在老百姓上街说我们不要国王，那意思就是说有一个人已经类似国王，自以为是国王，自以为是国王，而且实际上也在用做国王的方式来做总统嘛。那也就是说，其实很多事情你叫什么名字没有用，最主要他的本质，他做事的方法，他的心态跟他这个处理事务的这种手法。那国王现在川普就是用国王的方式，穿着一个总统的外衣，在10种国王之10嘛，所以才会有这么多人上街头啊。所以应该是一个全民欢欣鼓舞的日子，变成怎么样遍地血腥的一天呐。你要知道，华盛顿你看出来好像看不到有人在游行，因为华盛顿川普已经先放话了，谁要到 Washington DC 来的话，我就以叛乱者叛乱者把你抓起来。所以呢，4州呢谨记4不，什么路都封了，所以那边不好办这个示威游行。可是你知道，费城的游行非常的大费城是靠近 Washington DC 最大的一个大城那个城那个在它的市中心的这个市政府广场挤满了人，就在华盛顿旁边最大一个城市。然后另外洛杉矶的这个整个抗议示威事件升级，然后呢，你看盐湖城有人拿枪出来打，对，然后在 Minnesota 也有人怎么样，在选的这一天做政治性的暗杀。所以美国今天是一个非常血腥的一天。那这里面就象征是什么？就是说，第一个，美国已经严重分裂了从他的基层人民的认同就分裂了。你知道在这个盐湖城为什么有人上街有人开枪，对不对？也有人开车去撞那个游行者，也就是游行的人他们的主张跟反对的人已经到了水火不容了，有人要用暴力的方式来做这件事了。所以我觉得川普上任对美国来讲是造成一个非常大的撕裂跟一个对立，而且这个对立在川普的一意孤行然后呢自以为是，然后呢毫不知反省的情况下正在快速的恶化深化，那么他这个对立的情况可能会不断的升高，因为美国的老百姓他们基本上算是对他们的政府有一定的看法，他们从小的教育很成功的。我告诉你，美国这个国家从小孩3岁开始做政治教育了，不像我们小孩3岁的时候还在怎么样，还在那边坐在那边排果吃果锅了。3岁就在那边做政治教育，洗脑到他们所有教育都是政治洗脑。所以呢，我觉得美国这个国家在川普的这个当政之下我想在未来的他只要在位一天美国这个国家对立跟分裂跟大型的大规模的冲突就会不断。
因为这好像是两极的世界，在川普的嘴巴里面讲出来，美国好伟大，我们的军人维持了世界的秩序。但是实际上我们看到的美国是，居然民主党的议员直接2个人就这样2死重伤被枪杀，到处都有抗议的示威游行。我觉得这2位明尼苏达州还是州议员州的参议员，那还不是联邦的，所以你今天反对这个自由派的，反对民主党。反对那些反川普的人，如果是在明尼苏达州，我觉得目标应该是伊汉欧马这位来自于索马利亚、被川普非常讨厌的民主党的众议员是自由派的一个，是他们所谓的一个很对川普来讲最讨厌的几个女性这个众议员之一。那这些人可能更需要，可能也在名单上，不是说枪手有几十个名单嘛，几十个人的名单。可能包括州长，我们去年的副总统候选人Watts 这些都在。那我觉得就表示说，今天对立到一个地步，根本和这些反对川普的政策可能没有完全直接有关系的人，都会被列为只要你不是川普阵营的仇恨，那就变成仇恨的对象。我觉得这个是我非常担心美国的，因为我自己在大学的时候刚好碰到美国1976年的。这个200周年，哇，那个时候美国本来是很开心的，可是那个时候的美国刚好碰到通膨，就是第一次石油危机之后，整个水门案件越战败了以后，哇，那个美国人的那个士气是很低落，就是200周年，然后庆祝上代表美国来庆祝的总统还不是选出来的，叫做福特，对不对？他是从副总统然后变成总统。那你现在一看，250年了，会不会希望好一点？结果一看，哇，更分裂了美国现在比50年前还要分裂。明年我看这个2026年的这个美国250周年的这个国庆也是非常的，一定也是一个对立的情况。那川普今天找这个2025年来庆祝这个陆军刚才介大使已经讲了，非常的讽刺。为什么美国独立的时候就喊的是什么？讨厌乔治讨厌英国的国王乔治，就不希望有国王。美国人刚才我们看到的画面里头 ，We the people， 我们人民，而且刚才介大使也讲了，为什么反对在那个费城这么多人？费城是美国的这个宪法的诞生的地方，就是这一个最重要的文件We the people。那我觉得今天如果看到这一些川普的行为，就是你完全推翻了美国250年来的立国精神。那川普一个人自己好像在觉得说很过瘾，可是对不起，他的这种动作比较像是俄罗斯，比较像是北韩那对美国人来讲 déjà vu， 这个好像不是我们的庆祝的方式。美国人过去你看美国的国庆是怎么庆祝的？大部分就是 July the 4th， 大家在公园里头烤肉家庭聚一聚就很开心了。可是现在这个社会，我觉得非常的分裂。那看到的是这一个川普动用了很多这个，包括这个军人，甚至国民兵也不是经过这个州长同意的，就感觉上面一个非常叫做什么威权式的民主但是这个民主我觉得会越来越脆弱。那美国经得起经不起这样的对立，长期的对立，我认为会出问题的。那我们现在已经看到这样子的这个州这个议员被枪杀，未来会不会还有？你看加州那个联邦参议员跟大家喊说我是联邦参议员，人家不理他，照样抓他，上铐带走，对不对？他只是去质询国土安全部长，然后你们是不是这些加州的这些国民兵还是什么，是不是都不认为他会是美国参议员？因为他有拉丁裔的背景，你晓得吧？大家好像觉得参议员应该是白人嘛，怎么会是一个肤色比较深一点的？所以我觉得这种的既定的这种种族刻板印象一定要改掉。美国已经不是大家以为的美国了。那美国队长呢，还会对于像伊朗跟以色列的冲突还管吗？那么以色列继续夜袭伊朗的国防部。15号凌晨看到的是，哇，在黑夜当中一连串的各种的攻击，大楼
燃起了这个烈焰的地方，就是伊朗的国防部总部，这是很严重的。这次以色列的攻击几乎都非常精准哦，重点的把相关的政治领袖、还有科学家，甚至是国防相关的军人首领呢，直接都几乎斩首行动。那连国防大楼总部都被炸，伊朗革命兵威胁，如果以色列继续下去，也会加大力道攻击哦，也继续回应给他一连串的各种飞弹的射击。以伊冲突重大的升级，以军轰炸了哪里？伊朗的天然气油田，这个发生了巨大爆炸的地方，就是第一次除了核设施之外，也对伊朗的油田、油产业产生的攻击。油价已经飙涨到了很高了哦。但这个气田是第14期的4个装置之一起火了，导致1200万立方公尺的天然气暂停生产。那当然，伊朗的生产的天然气外销的情况，现在会不会受到冲击，那是必然的。而为了要取得伊朗的首都制空权，以色列也放话会火烧德黑兰，甚至我看到他们的这个总理纳坦雅胡直接讲：你们现在看到的伊朗现在感觉很惨吗？我告诉你，之后你会知道后面才是更惨的、更地狱式的过程。所以显然他没有要放手，包括了在伊朗西部到德黑兰这些制空权，在伊朗的西部地对地导弹、巡弋飞弹储藏设备都有发射台，显然是要把它让它完全的碾压，跟伊朗要把它 crush 掉了嘛。伊朗警告会封锁荷默兹海峡，这是大家推敲的5个剧本之一。荷默兹海峡连接波斯湾跟印度洋的海峡，也是唯一一个进入波斯湾的水道。每天大概有1/5的国际石油都从这里通过，成为国际贸易最重要的战略这个位置。所以一下子又炸相关的设施，一下子现在如果再封荷默兹海峡，油价飙涨也是必然的。以色列军方现在公布的是说，已经被击毙的是参谋总长等20位高官，还有9名核专家，都是用渗透系统直接精准的把他们炸死在家里或是会议桌上。那么甚至呢，摩萨德的系统这一次让国际间也是开了眼界。我们看看画面，说把伊朗当成游乐园一样吗？这也太可怕了。尤其是各种渗透的人员，这是 CNN 的报道。画面上可以看到摩萨德发布干员执行任务的影片。除了有针对飞弹发射车辆或系统的攻击之外，人员有卧底的情况在当地所以卧底完了之后，就直接在当地埋各种武器，精准的打击。这种行动盘踞已经好几年了。这个摩萨德的渗透说是立功，在川普口中叫做 excellent。德黑兰附近的基地几乎全部在精准的控制当中，而伊朗关闭了领空，突然发现有飞机起飞，吓坏了，路径往哪里飞？14号晚间7点左右，这架飞机从德黑兰的梅赫拉巴德国际机场出发，接着往东航行。要去哪里呢？网友很多人讨论，飞机上是不是有在伊朗最高领袖哈米尼，还是其他人呢？不知道。但美国立场到底是什么？我看到泽伦斯基已经喊话说，我的2万枚飞弹被拿走了，我的飞弹呢被送到中东去，美军基地。美军是不是也被波及？以伊互轰的结果，伊拉克的美军基地遭到无人机攻击。那当然，当天呢，3架无人机也很快被拦截没有造成人员或财产的损失。美方的这个铁穹系统看起来发挥了很大的效果。所以以色列袭击伊朗，同时当时不是刚好美国要跟他们谈所谓的核武的协议吗？美国优先是不是相反呢？川普到底角色是什么？现在川普重要支持者福斯新闻前主持人这些都认为说，抛弃以色列这种言论似乎跟川普不太一样，怎么了呢？让他们打自己的战争吗？现在显然以色列努力的要让美国角色可以凸显出来，包括美国帮助了我们各种的先贤之道，参与了作战。但纳坦雅胡的大哥谁说话了？川普啦，川普跟俄罗斯在普京通话之后发文提到以色列伊朗这场战争应该要结束可是呢，川普也没有真的去阻止继续战事的扩大。美国国防部长克尔蔡斯说，以伊升温不意外，准备好捍卫在美国中东的利益啦。所以中东的人员该撤利益我们要保护住，并没有关心或在乎当地的和平跟人民的安全。
伊朗总统说，如果以色列继续袭击，就不会恢复跟美国的谈判。那么这也是必然的。那个伊朗本来是说想要寻求和平啊，没有要寻求战争啊，但现在也会毫不犹豫地进行自卫。那么中国大陆会不会出手止战呢？王毅跟以伊外长都通话了，同时也谴责以色列侵犯伊朗的主权，希望能回归外交手段解决问题。会不会中国大陆反而是这场战争的关键因素呢？美国州长说，恐怕只有中国能够促成中东和平谈判。这是明尼苏达州的州长沃尔斯他所说的，具有道德权威的中立行为体才能可能推动和平谈判。那美国这种跟人家边谈就一边又让以色列去攻打，这种让人家放松警戒，这是什么美国角色呢？大使？其实就是说这次这个战争啊，其实是美国最不愿意见到它发生的。可是以色列事实上的话，我觉得他们已经看穿了川普这个政府啊，就是说话很硬，做事很软。也就是说，你真的跟玩硬的川普他也没有办法阻止你。因为过去在拜登的时候，他已经跟以色列讲得很清楚，他就说你不能直接打伊朗，因为这个打下去这个事情第一个你攻击核子设施的话，这是违反国际法的。那么最近这个联合国的原子能总署的秘书长就出来谴责以色列，说战争不能以核子设施为攻击的对象。你这个所谓的这个潘朵拉盒子一开的话，那以后战争都是攻击核子设施，因为核子设施你打下去的话，对当地的环境还有这个人口那是造成永久性的灾害的。所以呢，以色列是甘冒世界的大不讳，因为他很早他就想要把这个伊朗的核子设施把它摧毁，美国从来都不同意的，所以他一直没有找到动手。可是呢，现在这一次呢，我觉得内塔尼亚胡事实上等于是挟持了川普，然后呢就直接动手了。那川普呢表现也很不像一个怎么讲，像他过去的美国，很多事情有主张，下面小兄弟不敢怎么样，不敢在下面造次的。那这一次呢，川普只能说什么？他说事先我知道，可是我没有参与。这个对一个这个老大来讲，这个已经算是怎么讲？已经被小弟已经看清了吧，已经踢馆了，那现在这个事情，你看这个俄罗斯马上出来，普丁马上出来调解，他也不希望这件事情闹大，因为这个事情闹大的话，伊朗不是一般的小国，它不是这个巴勒斯坦，也不是黎巴嫩，也不是叙利亚，所以大哥是普京才对哦，原来如此。他本身有8000多万人民然后土地有160万平方公里你看他这个基本上他过去他对以色列都是点到为止，这次他的这个导弹他用了以后，你也看到这个以色列的这个国防部都被炸了，所以他还是有他突穿能力。你说打了140颗，我看这个西方媒体做的最慷慨的最慷慨的有9发还是打到了。那现在他可能用这种高爆炸的弹料，所以对以色列来讲的话，他也要付出代价。那不过就是说，现在以色列我觉得他第一批打的时候很顺利，为什么？因为这个就变成就是说，我们网站上很多人在谈，就说怎么伊朗这个国家被渗透成这个样子。他所有的军方不是只有3个人被打掉，听说有9个高级将领。全部在睡梦中就被干掉了。20位高官，20位高官专家，9名核专家，这个等于说，以色列怎么样？是拿着名单在一个一个锁他们的命，而且知道住哪里，通通清清楚楚。通通清楚。这里面就是伊朗自己的问题了，因为伊朗内部是有很内部的这种深度的矛盾的，也就是伊朗是从一个世俗化的回教国家转回所谓的现在这种基本教义派的这个国家。过去伊朗的这个社会是很开放的，那女生可以甚至穿着这个迷你裙在街上走路的。现在伊朗的女性完全要恢复，都要穿着罩袍了。对，所以这个对于他的国内反这种所谓基本教义派的伊朗的这些这种神权这一批统治者，他们是反对的，所以这里面有很深层的矛盾。另外就是说，这个神权的教士这一派呢，事实上跟世俗的这些军人呢之间也有权力的这个斗争，
所以它社会里面有一些结构上的基本上的对立，就让这个外敌很好下手，所以就变成好像觉得穆沙德怎么那么厉害，那其实事实上有人说，真正希望把现在伊朗政权端掉的是伊朗内部的有一批反伊朗目前这个领导阶层的一群人，所以我是觉得从伊朗的例子，你就可以看到一个国家社会它本身不要天天内斗，整自己人，整到最后这个社会就分崩离析。那么遇到这个外面的这个攻击的时候就脆弱的不得了。那不过再脆弱，以色列不是巴勒斯坦，所以我觉得这个伊朗不是巴勒斯坦，所以这场这个以色列跟伊朗的战争，我认为才刚开始，也不要太低估伊朗的这个围棋的能力。的确，这一次大家讨论比较多热烈的地方，都是关于摩萨德系统，怎么像之前是在加萨走廊上面那个 BB 扣的这个集体歼灭，这一次直接是深夜突击行动，把家户户20几个军官就这样给痛宰了。那么甚至斩首行动这么的精准，现在看起来以色列还要继续更凌厉的攻下去。林老师，我觉得今天如果看伊朗这个疏忽会不会和当时他觉得正在跟美国谈判那觉得说我们正在谈判，应该暂时会安全。可是你已经看到川普已经预知他们就是说以色列要攻击了。我们那个时候在这个之前就已经提出警告嘛，包括很多的这个中东地区，美国的这个外交人员都已经在撤离了，就表示是有这个行动。那我觉得伊朗你自己到底有没有注意到这样的一个情势发展，然后变成是好像你是在明的，以色列在暗当中，他一个一个，我们就常常讲那个，他们好像戴了滤光镜在夜视镜，在这个晚上就是你看不到他只要一开他看得到你，他都可以找得到你。那我觉得这个是伊朗当然要去处理的问题。可是如果今天真的像我们刚刚看到这个 Carlson 这些这个名嘴，他们觉得说以色列这样惹出这么多麻烦，美国不要理他。如果今天美国完全不提供以色列各种的武器，我觉得以色列打下去也蛮费力的。不是说他没有这个能力，而是说这个武器的量够不够？因为伊朗刚刚我们已经讲幅员很大的，你要真跟他搞下去，人口他是你那么多倍，然后再加上他这个也有他自己的足够的军，他可以跟你玩无人机继续搞下去。那你当然要靠美国提供的这些这个军备来拦截也好，或者各种资讯。所以假使今天美国的国内的一个氛围是认为说以色列好像非常不听话，非常喜欢帮美国惹麻烦，那按照川普，按照我们讲他们的副总统 Vance 都是不喜欢在国外用兵的，你不要把我们绑架进去。那像 Carlson 现在这个声音出来，Carlson 在这个 Fox 是很有影响力的如果他今天这样子出来以后，我觉得内部会造成共和党会有一些矛盾。虽然还是现在共和党大部分议员还在支持，可是慢慢的会有人会在考虑，就是说今天好像这个奈塔雅胡是一个无法控制的一个疯狗一样，那我们要不要跟他陪他下去，让美国经济也受到冲击？我觉得这是美国人会在考虑的。因为纳塔雅胡的发言很明确嘛，就是说美国绝对参与其中，然后美国都知道，都一起加入的。将军，你看看，这是战争形态新的呈现，又是一个过去从来没有见过的模样。我认为以色列跟伊朗这一次的这个冲突来看的话，伊朗犯了3个战略错误。第一个，我们可以知道，那伊朗的警觉性根本都不够。他在以色列有没有安排内应？应该安排内应，安排这些情报人员嘛。以色列大概什么时候要动武？什么时候飞机要整个要出战了，要起飞了，要对伊朗实施做轰炸、做攻击的时候，伊朗完全没办法掌握。伊朗应该先掌握嘛，因为直接内应安排一些人在特拉维夫也好，在耶路撒冷也好，或在以色列的军用机场的周边地区马上就知道了。飞机起飞，战士命中声音那么大，一架起飞，一架起飞，一下就知道了。伊朗在这一方面的警觉性太差。第二个反情报，你看他的这些高官一下被暗杀20个，
他这个反情报到哪里去了？太严重了。对，晚上睡大觉，然后那一点警觉性没有，这些都是以色列安排在伊朗里面内部的内应人员，还有摩萨德的情报人员、特工人员都在那边呢。那我会问一下，那伊朗你的反情报在哪里？你的这个保密作为、反情报作为相关的都很松散，所以伊朗这次吃大亏，被那个以色列炸得七荤八素，毫无招架之力，还击也力不从心，战力有限。最重要的，我认为伊朗犯的第3个就是战略反击错误。战略反击应该在以色列攻击伊朗的时候，伊朗这时候导弹主攻，伊朗这个打那个以色列10个军用机场就好了，攻那10个，让他这100多架回不去，一回去了，哇，跑到华盛顿重被炸了，就好了嘛。这个导弹主攻100枚就够了，因为10个军用机场，每个军用机场10枚，被拦截5枚，另外5枚命中嘛。因为以色列它有四道这个防御系统嘛，有包括的这个萨德系统、爱国者飞弹系统、大卫投石所系统、最内圈，我们讲的铁穹系统嘛，很清楚嘛，你会拦截成功，但是没有办法100%，没有办法100%拦截成功的啦。导弹你怎么拦截？最后一个，我认为这个，然后导弹主攻 UAV，这个伊朗过去的 UAV 做袭扰，一直牵制的。你这样以色列防空是不是要启动？当然要启动。那以色列战机要回来啊，你还启动防空作战怎么办？会有造成以色列分身乏术。然后这100架飞机有50架没办法落地，因为机场被炸了，通通跳伞弹射。这个伊朗大获全胜，他都不会去战略报复、战略规划，所以伊朗失策了。证明伊朗是根本来不及反应，就发现自己被打了啦。当时还准备要跟美国谈判的情况之下，没有心理准备。